过来看前行政院长张俊雄，伫咧9月27过身，食到87岁。早起是举办伊的告别式，总统赖清德、前总统蔡英文、陈水扁，阁有真侪民进党的人拢有到场致意。为着感念伊对台湾的自由民主、阁人权的贡献，嘛以民进党的党旗为伊砍棺木，好好甲送别。 出席告别追思，总统赖清德表情震动，颁发褒扬联予前行政院长张俊雄家属。长期关心弱者，奉献爱心，嘛长期支持党外民主运动，所以在伊见证美丽岛事件了后，伫咧军阀大审中间，伊挺身而出。 张俊雄摆担任美丽岛事件辩护律师，也做过2任行政院长、总统府秘书长，也捌担任民进党秘书长等要职。追思会中，前总统陈水扁、蔡英文、前副总统吕秀莲拢到场。民进党历任行政院长谢长廷、尤锡坤、苏贞昌等重要党内人士也来送别。任何一个职务表现拢非常杰出，伫任何一个职务内底，拢提出重要的政策，伫社会来推动。 退休以后，选择一个最困难的工作，就是到全国各个监狱去跟更生人传道，这个不是常人做得到的。民进党感念张俊雄一生对台湾民主、自由、人权的贡献。除了总统颁发褒扬令，也由历任行政院长甲高雄市长陈其迈等人担任副旗官，伫官部砍党旗送别张俊雄，表达相关的敬意甲哀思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